你还记得1999年发生了什么吗？那一年有了 QQ， 当时它还叫 OICQ。那一年，澳门回归，妻子之歌响遍街头巷尾。那一年，中国女足得了女足世界杯亚军，孙雯获得了金球和金靴奖。那一年，神舟1号飞船成功发射。那一年，鲸鱼座替星人入侵地球，无数地球少年驾驶战机和他们决战。我和姐姐也是其中一员，我们只有一个目标：保护世界。也许我说的这一切，你们不会相信，或者觉得我疯了。其实所有人都被抹去了关于那场战争的记忆，包括我。只有姐姐留下的这4幅漫画和红脸小队徽章，提醒我，99年的那场战役真实存在。真实存在的，还有12公里外的姐姐。我生活的小城市唯一一座天文望远镜，就在巴中。这是仅有能观测鲸鱼座替星的机会，为此我放弃了重点高中的名额，选择了巴中，并且一刻不曾放松对自己的要求。7年来，我作为红脸小队队长，一直保持战备状态和高强度的训练。姐姐，我一刻也没有忘记保护世界的使命，我会拼尽全力，重新成为一名战斗机飞行员。我会再度驾驶战斗机，和姐姐卜寒雨在蓝天重逢。今年是2007年大年初一，7年过去了，被抹去记忆的人们认为姐姐是生病去世的，包括我爸我妈，包括……哎，哈露，过年好！新年好！哈露，晚上我们一起去唱歌吧，我这里有几张 KTV 的优惠券，马上就过期了，不用白不用。嗯。你们去吧。哎，那我们一起去逛夜市街吧，那边有烟火表演。嗯。好啊。那我们说好了啊，晚上来找你。拜拜。羡羡、雾雾是和我一起长大的邻居，我知道他们一直在努力照顾我，做我的朋友，可我不知道朋友是什么，也不需要朋友，我只知道，没人能分享我的秘密，因为没人能成为我的战友。来看一看啊，1块钱5个圈啊，只要套中就是你的。来看一看啊，哎呀，可惜了吧。走一走，看一看，这仪式来。哎，又没中。你看看，这小帅哥中了个水晶球啊！林千羽，套一晚上了，你为那一破手套，那手套招你惹你？我就喜欢那个手套，你管得着吗？看一看，瞧一瞧，媛儿姐，这也就是我今天不稀罕出手。如果是我出手，旁边偷瞄的小姑娘肯定特多。你能不能别吹牛了？这不套中了吗？哎，于哥，我想要那个奥特曼，你给我套一个呗。于哥，得了吧你。套圈喽！再来2个，再送你2个。好了吧？哎，看那个。哎，瞧一瞧了，大过年的，来回去上街。长得真像你。哎，看一看，哎，看，哎，
看一看，来看一看，瞧一瞧。老板，哎，这个微笑的钥匙扣多少钱呀15块不还价。15块，这也太贵了吧？这可是微笑 Pass 的同款，卖的非常好。来一个，不用了，谢谢啊。带一个呗。我跟你说，跟我妈去进货的时候看到过这个，进价才3块钱，看它就是乌鸦飞进墨水里，黑心到家了。回家我就跟我妈说，我们家也卖这个。好了，我们去找汉露吧。哎，汉露呢？哎，在前面，走走走。哎，行啊，宇哥，宇哥威武啊，宇哥，滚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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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宇哥，套一晚上了，就给你们仨套了，我就不信了。我要是再套不到，我今晚就住这儿。那你就住这儿。李阳，走，我们这就回去给他拿枕头被褥。走了，大象，走。汉露，哎呀，汉露，韩露，你走慢点儿，你练劲走呢。就是啊，我们平时约你逛街、吃饭、看电影，你都不出来。这每年都办的夜市街，你怎么这么喜欢啊？你想吃这个，我请你吃。不用了，走吧。啊，真不吃啦？嗯。我妈给了我零花钱的，真的。哎，你们看，那会不会有卖5月天的专辑啊？走，我们上来。哎，姐姐，等等我，汉露，一会儿烟火开始了，我们来找你啊。有没有卖5月天的专辑啊？有的，就最新的那个。我要2本。来看一看啊，1块钱5个圈啊，只要套中就是你的啊！哎呀，可惜了吗？只要套中就是你的啊！套圈了，来看一看，瞧一瞧，只要套中就是你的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这么准？快！啊！对不起啊，是我套了，我给你拿下来。哎呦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再给你戴上。啊！你怎么这么大劲儿啊？你刚才给我借了。什么借不借的呀？我真的不是故意要套你，我是要套那个手套，然后突然有人撞了我一下，我手一松，这个圈就飞上来了。对不起啊，实在对不起。那这样吧，我刚才套了好多礼物，你去随便挑一个，就当给你赔礼道歉了。这个圈就当赔礼道歉了。哎，就这么一个圈，能套着什么呀？谢谢。我先套到的。我先。我花钱买。不卖。我出双倍。不卖。卖不卖？套圈了，来看一看，瞧一瞧，套中就是你的。你又过界了。看1块钱5个圈，只要套中就是。我求求你了，可惜了，差你一点。给我吧。哎，老板又放了一个，你套的那么准，你把那个套了，你把这个给我。圈。啊，你这个放的不算啊。耶！
姑娘了，都快抱不动你了。姐姐，这个棉花糖长得好奇怪，你看，像外星人的脑袋。那我们把它吃掉好不好？我不敢。这外星人还挺甜的，你尝尝。站住！小兄弟，最后那个圈没给钱吧？哦，忘了。啊，对了，最后那个圈自己套的不算。来，把手套还给我来。哼，我算是搞明白了，你这折腾一晚上套我那么多东西，就想要这手套是吧？行，这大过年的，哥也不为难你。把这手套卖你了，也行，多少钱？300块吧。敲诈呀！说对了，就是敲诈。让开！哎，小姑娘，今天要是不把钱拿出来，你们一个都别想回家。咱俩的事归咱俩的事儿，你别为难人家小姑娘。哎呦，英雄救美是吧？上！打我人是吧？我别过来，别跑！硬币给你。还好他没追上。你笑什么？我笑咱俩还挺有缘的。对不起啊，我知道我刚才又过界了。站住！别跑！二了！这俩玩意儿跑哪儿去了？站住！给我找！你俩给我站住！哎，对了，你为什么也要这副手套啊？和你没关系。哎，你也是学生吧？你叫什么呀？哪个学校的？今天谢谢你啊，改天请吃饭。不用。这女孩真奇怪。小雨回来啦，吃饭了吗？奶奶，我吃过了，你们早点休息。喂，姐，你还记得你那只老掉牙的灌篮高手手套吗？就是你给我保管的那只。记得，怎么了？我给你凑成对了。真的假的？当然了。没想到现
别太感谢我啊。行了，不跟你说了，我把你这只旧的给你洗一洗，拜拜。还以为能凑成一对儿呢，肯定是那奸商搞的鬼。都这么大了，还非跟我挤一个床上？就挤一张床，就黏着你。以后我要是不在了呢？你总得学着自己一个人长大呀。那没事啊，我可以去找你，反正想见一个人，总能见到的。如果我是去外太空工作呢？你要当宇航员吗？不一定，但有可能是那种要去很远的星球，很久才能回来的工作。如果我不在，你一个人会害怕吗？只要你还回来，我就不怕。无论多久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小鹿，你要记住，红莲火不灭，少年志不绝，战胜星辰，保护世界。红莲火不灭，少年志不绝，战胜星辰，保护世界。今天是姐姐被鲸鱼座替星侵略者掳走的第2606天。当年的真相是，她威慑了敌舰，假意成为俘虏，被抓回鲸鱼座替星，时刻监视着那片罪恶的土壤。相隔12光年的我们，只能靠这台 BP 机联系，但我们都未曾忘记使命，战胜星辰，保卫世界。校园之声与你同行，同学们，今天是新学期第1天，带着新年的希望，怀着对春天的向往，我们迎来了2007下学期。中央气象台预计从明天开始，新一股较强的冷空气将来袭，这也是今年春节过后最强的冷空气。哎，大家听我说啊，按放假前学校说的，咱们全体高一都得搬去新建的教学楼，大家动作都快点啊！好，好，打铃前必须都搬完。哎，来，过来！呐，给你们的好东西。哇，这么多好看的手机挂链。东西很多，你们自己选吧。在我们食品城都没见过。那当然，这可是我们家格子铺的，而且是刚从广州进的货，现在市面上都买不着。哇，哎，你真的好看哎。韩乐，你给他这么多啊？连句谢谢都不说，你别热脸贴人家冷屁股了。你要不跟着我们一起玩吧？我不，我就乐意跟着补韩露。
仙仙，你为啥要跟盘路一起玩呢？你不觉得他很奇怪吗？谁奇怪了？凭啥说人别人奇怪啊？正常女孩谁成天画这些奇怪的东西啊？夏苗，我说你有时间关心这个，你还不如关心你自己。你这次考试又没考过航路吧？啊！而且那个东西不是奇怪，那东西叫星图，你多看看书吧。不跟你说。林千羽，昨天让你给我下的。或许，青春本来就是不完美的吧。哎，大家先别走了，有个消息要跟大家说一下。这个由于这个新教学楼还没有施工完，教室不够用，学校临时决定，咱们高1、6班啊，单独搬到高2教学楼的闲置教室。高2教学楼啊？哎，这个班主任抽签决定的。行了，大家别哭丧着脸了，好吧？夏淼，我还有事儿，你带着同学去那边吧，好吧？好的，老师。哎，大家快走吧，快走吧。不知道高2学长学姐人怎么样呀？中间2栋楼离得10万8千里，根本没有接触。他们该不会把我们当小屁孩欺负吧？欺不欺负我不知道，但是肯定玩不到一块儿。年龄差1岁听起来不算什么，可年级差1级听起来就跟差了辈儿似的，有代沟。听说他们高2有一个学长，可不好惹了。学长，救命啊！这第1天就迟到，肯定被老师喷死啊！学长，高2都知道你神通广大，咋能让我们进去啊？是啊，放心，于哥自有办法。学长好帅，好帅啊！先别夸了，等我把门叫开，你们等我信号。学长，听不见。学长你们好，我们要去新教室。没事吧？杨哥真霸气，哇，真帅！小朋友，我让你进去了吗？让开。说话客气点，跟谁说话呢？再说一次。滚开！我劝你别这么嚣张。今天只要我站在这儿，我不让他进。
神龙摆尾。保安在吗？有人吗？你等我老大收拾你我。怎么样？没事吧？开学第一天就敢迟到，都哪班了？高一1班。你呢？你？啊，就是你们几个啊？从哪儿进来的？哎，站住！别跑，你们几个！早上大厅的事儿，我已经听说了。干得不错。高二这群学生啊，是那么有几个不服管教的啊，他们拦着不让你们进，这是他们的不好啊。不过呢，大部分的学长和学姐啊，还是很不错的。我知道大家搬到这个高二的教学楼呢，会有一些心理压力，这以后啊。还是要跟他们好好相处的，好不好？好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。我韩露砸坏宣传刊这件事儿，教导主任知道了。哎，峰哥，这件事情不能怪他。有一些。没事，坐。一块玻璃的事儿，我和主任都说了，我负责安好。老师，玻璃是我砸坏的，我来赔。我韩露，这件事老师还不能帮你扛，那还怎么带你们啊？啊，放心，交给老班啊。老师真好。好，那个正式上课之前啊，跟大家讲个事儿。咱们高一这学期呢，社团活动就可以开始了，所以呢，如果有兴趣的同学啊，可以下课来我这儿领一下报名表啊。看到没有？先放你那里，来领一下。哎呦！咋了这是？来这是屁股啊！怎么还那么蠢呢？老板，来4碗皮肚面，1碗不要香菜不要辣，1碗要香菜要辣。他要火腿和葱花，我要木耳和荷包蛋。你小子每回都跟绕口令似的，等着。好嘞。来，媛儿姐，杨仔，大象。谢谢于哥。林千羽是吧？你以为你跑了我就找不到你了？听说你是8中老大，很狂啊！打架不带女孩，让他先走。哼，还挺懂规矩的。你走吧。你们2个赶紧跟我走。什么事儿？林千羽的事儿。林千羽的事儿，我去叫人。走，快走！林千羽有事儿。赶紧跟我走，林千羽有事儿。林千羽的事儿。鸡哥来了！哎，睡什么睡啊？忘了林千羽是怎么帮你的了？走了。够了，快跟我走！快走！哎，怎么了？这么大阵仗？听说林千羽要在校外打夜市摆摊的鸡哥，走。是那个摊主来了，得找他要手套。Round 1, Ready, Go！ 我今天要不把你们收拾了，我鸡哥以后怎么在这儿混？
小姐怎么回不来？又怎回事？叫人是吧？啊？跟谁俩呢？我看就你欠削，过来！哎，回来！今天再放过你一次，别让我逮到你！干什么？另外一只手套呢？什么手套啊？从你套上套的手套。另外一只呢？说你故意找事是吗？你以为我真怕你啊？把2只手套分开套，那我不多挣点吗？带我去找另外一只。你们不是把2只手套都套走了吗？那你从哪儿进的货？老城区快倒闭那个小商品市场，我随便拉了一车呀。你有病吧你！2个王八蛋，跑得比我还快，把戒指都给我拿走了。谁呀？你是那天那个？我那天在你摊上套的手套，只有左手那只，右手呢？说你们商量好来折腾我。哼！我说他们那么多人，我收拾不了，你个小丫头片子，我还收拾不了。我说的都是真的呀，你就是打死我，我也拿不出一样的手套来啊！没骗我，小弟不敢。这巴中的风水有什么问题啊？碰到这么2个硬茬。你们不是把2只手套都套走了吗？哎，你为什么非要这副手套？跟你没关系。原来另一只手套在他那里，必须找到他，要回另一只手套。